欢迎您来到话题面对面单元。今天我们所要讨论的就是中美贸易大战。美国跟大陆都互相加征关税，而美国加征关税的主要原因似乎好像是为了要应对中国大陆的中国制造2025年计划。今天我们的节目就特别邀请到了政治大学国关中心的研究员严振声严老师教授再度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我们所做的是分析哦。老师想请教一下，美国总统川普在川金会就6月12号之后过没几天，他在15号就马上宣布他要对中国大陆总值大约是500亿美元的商品课征25%的关税。那么中美贸易大战已经是正式的开打了，请问老师，川普他真正的用意是什么？难道真的只是为了经济的问题吗？我觉得当然经济不脱政治啊。我们从川普开始竞选的时候，他就跟那些支持他的基本盘的民众讲，他要的是一个公平的贸易。他说美国过去签了很多自由贸易的协定，但自由他是要的，但是问题是都不公平，所以他会退出了这个 TPP， 然后也对这个北美这个自由贸易协定也觉得有些疑问。那甚至本来在进行的跨大西洋的这样一个伙伴协议，他也暂时就暂停了。所以他这个人大概就是这个想法，认为说反正我任何东西都是要由我来一对一谈bilateral talk， 双边的。是，如果说涉及到多边，一定对美国不利。是，所以他就一个一个来打啊，包括对中国。那其实就从我们知道，今年年初开始，他一开头是说征中国的冰箱啊，跟这些其他东西。那个是好像只有很小的一个，还有太阳能板啊。那这些都比较单独的，可能就是提前先得预告今年要发生什么事情。是，那后续我们看到钢铝的关税，事实上钢铝的关税对中国来讲还不是最重要的，因为大部分是其他的国家。但是后来也提了，先提了一个这个50亿美元的这个关税，那看起来中国好像也有一点做了一些回应，说你如果这样子，我也要征你的一些东西。是，那现在又把它提高到这个200亿啊，所以我觉得500亿，我觉得这一些就是说，基本上他为了是说希望透过关税能够让美国人不要买进口的东西，因为进口东西变贵了，是那就要买美国制造，那工厂呢就会回到美国。这个其实是他的竞选政策。竞选政策，因为支持他的中西部的过去的蓝领阶级，很多这些白人的工作，我们知道蓝领阶级啊，在美国事实上工资是很高的，比起被他们取代以后，就他们失业之后的服务业能够给的工资差太多了，所以他希望制造业回笼。那制造业回笼，他这个基本盘才会继续支持他。但他忘了就是一件事情，就是当这些关税的真的很高的时候，第一个中国也可以，比如说中国自己第一个又开始来这个我们说贬值人民币，贬值让它出口可以便宜，这是一个手段。它有 countermeasure， 它有 countermeasure。第二个，如果今天真的这些东西都变成贵一些，是美国的消费者吃亏啊。我想这个包括你在美国也待过很长一段时间，美国说老实话，消费者的天堂，就是他所有的进口东西让大家都可以很便宜的享受得到。那如果今天你真的关税之后，其实虽然这一些可能有一些工作会有机会回笼制造业，但是大部分的美国人其实是不会受到这样的好处的。是，其实这个川普这个美国的这个主义其实是非常非常非常强烈的。就像他在 G7 的时候，他也跟那些所有参与国家领袖不欢而散。哎，就是这个不欢而散，就是说他，然后他就说全世界每一个人都在占美国便宜。对，他好像就说，他现在是宁可我负天下人，不愿意天下众人来负我。全世界的人都在敲。压榨美国，对，都在占美国的便宜所以我可是他没有想到，就是说美国当然作为一个，我们从19世纪研究英国在领导一个自由贸易，我们讲的所谓的 hegemonic stability， 是就是一个大的强权所带出来的稳定。那事实上这个稳定大强国还是有好处的，是当然你维持了这个秩序以后也要吃一点点的亏，是那美国其实吃亏的地方不是那么多，但从川普的角度来讲，他作为一个生意谈判的人，是他是没办法接受的，不然就甚至帮人家打战打仗，以前我是这个世界的这个领导者，世界的警察，我帮大家打仗不行，现在你要我帮你打战出钱你付金军费，算得非常的清楚，完全是一个企业家老师，那个川普他强调说中美
美之间贸易逆差高达了3750亿美元。想请问老师，川普他透过这个，他觉得他这个贸易逆差有办法透过他这个加征的关税就可以得到解决吗？我觉得这样子，双方啊，就说当然大陆的这种我们讲的制造业输出的产品在美国特别的多，是大概美国人就是输往大陆的这个贸易的量大概只有出口到大陆只有进口的1/4左右啊，所以这个逆差就一直在扩大。是，但是中国大陆的强调的是说，我要跟你买很多高科技东西，你是不卖，你认为这些东西啊，不是，其实那个价值很高。不是我不跟你买，不是我不愿意跟你买，是我要的东西你不给我。对，那川普认为就是说，我如果跟你买，你常常有的时候会说，买了高科技的这些东西以后，要强迫技术转移。哦、那所以我们不愿意卖、那过去他认为说要求这些美国的厂商在大陆卖东西设厂以后要技术转移、结果一下子他们就是很多优势就没有了。是，可是大陆也可以讲，如果你觉得不好你根本就不需要签啊，他认为这个是不道德，川普认为是不道德、但是从大陆角度讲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今天技术转移你不愿意那就算了，但是我没有不买你的东西、我觉得这个是大概美国人比较难理解的，就是常常啊，我也有朋友做在大陆，就是从美国卖一些设备到大陆，他一开始说哇，他发现他是做这个石油的这个平台的自动化啊，就是钻井的平台自动化。他想说大陆好多可以做嘛，他做了第一个以后就开始很有兴趣，觉得说我想做了两三个以后就没有了，他们自己学会了所以这个是大陆就是很快会把这些科技学会，那这个又是未来又会变成美国的挑战，所以美国两难，他大概觉得说这条路我很难放，因为我放了变成把我的敌人给养得更强更壮，所以他不愿意，那下面就只有卖农产品比较可以卖，可农产品的价格跟这个还是没有赚到那么多，所以基本上这个贸易逆差是很难的，除非你今天就是把这个大陆的这个进口的东西、出口到美国的东西加很强的关税，让美国人不愿意买。但是美国自己出口到大陆东西，如果碰到了报复性关税，其实美国像农民也是会伤到，特别是川普啊，我们讲。他刚讲的中西部制造业，但不要忘记南部啊，跟那个 Upper Midwest 这边这些小麦的、这些玉米、大豆的，他们也是出口，也是靠中国市场。是。那而且你这个，假使今天大陆也回头来报复性关税之后，大陆不一定要跟你买，大陆可以跟阿根廷买，跟加拿大买。你这个农产品是有替代性的，是是是。那么川普说这次课重税就是希望制造业能够回到美国，然后提高美国当地的就业、那这样子您觉得这个说法和逻辑，但是它真的会有效果吗？还是会不会最终 是一个两败俱伤的局面？我觉得就是说如果我们以学经济学来讲，就是什么是比较优势嘛 comparative advantage， 是是，你今天美国的人工已经贵了，美国当然有一个好处，它是地大，但是美国的要求的环保的标准也很高，当然川普可能会放松一些，所以你今天要跟大陆的制造业来相竞争，如果你的成本就比较高，那我觉得这个是相对来讲不容易的，但是美国的高科技确实是有竞争力。是，我常常跟学生讲，我说美国大概最有竞争力的几个东西，一个是像航太啊这种高科技，比如坐飞机、波音这些。是。那另外当然还有就是矽谷的一些这些电子产品高科技。那另外就是美国的好莱坞大概是它的优势，对不对？绝对是它的优势。绝对。那最后可能就是美国的农产品。为什么？因为美国的地大。它那个 mechanism 就机械式的耕耘是很容易做得到，是，对不对？所以它有这一方面。但如果你不去重视你的优势，硬要把一些所谓的你说象征性的传统的制造业一定要带回来，代表我们还是美国应该有这样的工业的时候，其实是要补贴的，是、很难的，不可能就是说有这么强的竞争性。很多的这个外国的媒体报道说，其实川普他这一次对于中国大陆寄出这种这么高、加征这么重的这个关税，其实他的理由，真正理由是他想要反制中国大陆所提出的中国制造2025的计划。
老师，什么叫中国制造2025？可不可以请老师帮我们做解释？对于美国到底什么样的真正的威胁啊？哦，我觉得中国当然过去我们知道它主要输出的都是我们讲的说就是基本的 manufactured goods， 是是是，但他认为这个还不够，他说希望就是说有更多更高端的东西是由中国制造。那我觉得在这条路上面在走的时候，他当然要提升他的竞争力，然后另外因为他自己有足够大的市场，那中国大陆的市场也够，那如果今天是由中国制造而不是一定要靠国外的话，他自己有一个足够的市场，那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对中国大陆未来的经济成长啊，经济持续的发展，所以如果朝这个再提升它的这个战力来讲，那对美国或者对其他国家确实是一个比较大的威胁啊，因为毕竟大陆现在的人工比美国还是便宜，大陆现在虽然说环保也越来越重视，可是比起美国的所谓的 regulation 来讲，大陆很多的国企其实是有很高度的优势啊，这也是川普为什么一直觉得说跟大陆竞争不对啊，因为他们有国营企业，国营企业很多地方是不需要担心啊这个成本的，是啊，而且已经有政府在这个等于是补贴的，所以他们要求的是说把这些不公平的补贴的东西，包括可能我们讲的说操纵人民币的汇率啊，那我们自己台湾我们也知道，我们在80年代的时候对美国输出这么强，美国后来就觉得说我们在玩货币啊，因为我们每次都贬值，台币贬值，不断的在出口，出口很强。当时美国人估了一个台币跟美国应该有的美跟美元应该有的汇率是1:24，我们从1:40一路升啊，3.8、3.6、3.4、3.2，最后升到25。嗯，对吧？就跟美国当初估的是真的，就是实际应该有的汇率是对的。是是是。那美国估大陆跟美金跟人民币的汇率应该是1:5，现在不是啊。是。好，所以我觉得像这些东西，就是美国已经设定它经济学者研究出来的这样的一个合理的汇率，它一定会朝这个方向，认为说人民币总是被操纵、被看扁啊，应该要再大幅的升值。那大幅的升值之后，让大陆的出口货品到美国会变贵，可是我从美国消费者来讲，就是我们台湾，我最记得就是当我们的货币强的时候，哦，在台湾买的一些进口东西忽然都觉得变得很便宜，哦，就觉得说台湾真正有钱就80年代末期、90年代初期，等到现在慢慢人民台币这个又回到比较稳定的情况，没有像2026、2027那个时候，那我觉得现在大家好像感觉我们的购买力稍微差了一点，所以这个其实对川普整体来讲也不是什么真正一定会对他有利的，就是说你今天增加了这些啊关税，那万一打了贸易战，你有一部分的选民会受到伤害，那除了这些之外，你整体的经济对外的关系都会受到冲击，所以不见得一定对他有帮助。可是川普这个人喜欢去赌，而且他认为他讲这些话是可以唤起老百姓的共鸣，特别是我想这个宝辉，你有看到就很多川普，他其实还没有到他选举，他很喜欢到造势场合，哦，现在去他等于是还在造势，然后呢找了一批他的支持，大家彼此取暖，然后讲一些这些民粹的语言，让大家都听得很爽。他习惯于不断的在等于是我们讲说，有点像毛泽东啊，当年搞所谓的继续革命论，就是说我怕你们对我的热情消退了，所以我久不久就要搞这个大型的造势。他一天到晚在 rally， 对这种时候他的 Twitter， 对他喜欢 rally， 一天到晚都在推我今天在哪边有，到哪边去，然后就等于就是基本盘嘛，在那边捧他的场，听他的讲得很过瘾，但事实上他也不想要去跨过什么去争取其他的选民，因为美国的选举制度我们知道很不一样嘛，所以你只要在你的一些州赢了就够了。是是是。那老师，这一次的所谓这个有一些这个加征关税当中，有没有人可以自身就是有没有一个特殊待遇的哈？我们注意到说有一个指标，我们发现说川普他有说苹果公司，好像是说川普曾经口头承诺过库克，好像不会针对苹果在大陆组装 iPhone 来有些什么惩罚性的这个关税。您这个觉得这个它是有什么特殊的意义？我觉得他大概也看得到有一些东西，就是说我们在80年代在美国读书的时候就知道，真没有所谓真正美国制造了，大部分都是你的这些零件 parts 这些都是在国外的，你说真正全部都是要一条龙在你美国能够生产很难，对不对？顶多最后有很多东西还是要回到美国来组装而已，所以
他这样的讲法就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你要全部美国制造是不可能，但是有些很关键性的东西，你认为说万一今天真的关税会对美国的公司有很大的不利的时候，他就他会停。那我们其实看到就是这一次的，从包括 G7 的谈到现在这么多的关税，就发现了，就是川金会之后，大家都觉得还是做美国的敌人比较好，对不对？美国的所有的盟友啊，欧洲的盟友，包括这个，你看最好的朋友加拿大，竟然他们的总理现在已经被骂了，说 there's a place in hell for you 啊，地狱里头有为你预备一个地方，叫你去下地狱了，然后说你这个是软弱、懦弱、软弱，而且是 dishonest 不诚实的。那所以我都认为说，今天真的做美国的朋友，你看日本跟他多好，还凶一点好，然后关税啊，对对对，日本也没被免掉。是，所以我们就讲到日本跟韩国，这个美国这大陆贸易战这延烧，可是这个美国的盟友了，最听他话的日本跟南韩，现在跟大陆的关系也是非常的紧张。那么这场贸易战对于日盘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我觉得日本跟韩国现在看清楚一件事情，就是说川普这个人是不可靠的啊、那不知道，就你跟他再好，再你看安倍多去拍他马屁的，行行、每个月都要去跟他、对，没事跟他去请安一下。结果日本并没有被免掉，是、那我们看到加拿大没被免掉，我们都可以理解，就是说他很讨厌梅克尔。德国、欧盟他不放，对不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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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但是至少你对你的好朋友日本跟加拿大应该要放吧？没有啊、那所以现在反而是日本跟韩国会担心说，那我们还是跟中国第二个大的，就是他们其实日本跟韩国是中国是他们第一大贸易伙伴，是、而且大家很多人可能不清楚，中国所进口的东西产品啊、就是说进口的那个量。最大的是韩国，是第一大进口国、不是美国、不是日本、是韩国，是所以你想看这两个国家现在跟中国大陆，我们看到他们那个三巨头又恢复了嘛、就是李克强上次才去了东京嘛，跟安倍跟这个文在寅他们见面，他们好像今年年底还想再加开一场、所以看起来过去在李明博时代这样的一个三巨头聚会，因为朴槿惠上台以后中间中断了，可现在看起来他们觉得说我们还是要找生路，美国这边不完全可靠，鸡蛋不能放在美国这边一个篮子里，还是要跟中国改善关系，是所以东北亚的自由贸易区慢慢我觉得还是会有机会再谈下去。老师，美国跟中国大陆其实分别是台湾可以说是最大的两个贸易伙伴，而且经常会出现好像在这个美国下单、台湾接单，大陆来制造、这种好三角经贸的结构。那么如果一旦真的上下游开战，那么台湾可能受到的冲击有哪些？我觉得台湾、我们在80年代的时候出口有50%到美国，是、那现在呢只有12%-13%，当然就是刚包括你讲的这种所有的这个美国下单，然后台湾这个在大陆生产，然后输，所以还是有些是经过大陆转过去。可是如果我们蔡政府跟美国关系这么好，为什么钢铝关税没有把我们免掉？是 啊, 啊、那然后我们未来台商在大陆也会受到很大的冲击、所以我认为不是说这个绝对不是美中的贸易大战，对于一个以贸易为主出口导向的台湾经济、如果发生了真正的贸易大战的时候，我们是最大受害者，因为我们国内市场是比较小的。听话的没有糖吃，没有糖吃，所以我们要闹，所以我们有人讲说，我们要也有核武，可能就会比较有一些影响力吧，是吧？有没有的用叫的试试看？好的，那么今天的慧眼看天下，我们也带您深入了解了这次中美贸易战的影响力，还有更多国际的消息，请你也持续锁定每周六晚上9点，慧眼看天下。我是王宝慧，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会。哎，真的是，真的、做美做他的朋友，最寒的，真的。差异的被最寒的。你看他的好朋友是。